抢100个冰箱专用的密封袋，我这刚一上架哈，后台都已经抢疯了。平时呢9块9都是给咱发30个大号的，今天你拍一单，再给你送40个中号的，再送30个小号的，3个尺寸哈，整整的100个才9块9带走。这回啊，咱怎么用都不心疼了。大号的呢，你可以用来冻点水果、蔬菜，冻个腊肉呀，冻个鱼。中号的、小号的，你可以分装一些肉片呀，冻个豆角呀，冻个茄子，或者冷藏点鲜辣椒，装个五谷杂粮都可以。往冰箱里一放哈，冷藏冷冻都可以的，能够防止食物的水分和营养流失，保持食物的原汁原味。等咱们吃的时候呢，拿出来还是很新鲜。它采用的都是加厚的食品 PE 材质哈，无毒无异味的，是双层密封的哈，密封性呢就特别好，一点都不漏水的。放在冰箱里面呢，干净又整洁，拿取也方便。这个密封袋可是咱们家家必备的哈，趁着活动价格划算，你们也赶紧去拍，赶紧来抢这个密封保鲜袋啊！家人们厂家清理库存，卖完就真的没有了。今天呢9块9毛钱发100个，太便宜了，大中小号都有。平时咱们家冰箱里的东西分类特别的方便使用，你冻个肉冻个菜老方便了，而且密封性特别的好，一点都不带漏水的。真是活见鬼了！现在还有人用塑料袋装腊肠、腊肉吗？年轻人的厨房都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了，家里吃不完的香肠、腊肉、腊猪脚都可以这样装起来，放冰箱里1年也不会变味。它这个不仅结实耐用，而且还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更好，滴水不漏。平时买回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也可以用它密封起来，既保鲜还不会串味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脏了洗洗还可以反复使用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里有需要的赶紧提前囤起来吧。我也是去了邻居家才知道这个密封袋，原来我家的肉都是这样冻坏的，解冻后一点肉味都没有。现在我家冰箱干净又整洁，既保鲜又不串味。上次分享过，大家都说很好用，这回厂家直销又搞了波促销。它这个是双层密封，很厚实，不漏水，还可以反复使用。平时买来的蔬菜水果、生鲜肉类都可以放进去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还可以记录存放日期。如果你刚好需要，赶紧带一份回去吧。我要是早知道有这种密封保鲜袋，打死我都不会用这种塑料的，这个就很方便，用一个抽一个，食品级 PE 材质，用着更放心，而且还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很好，滴水不漏。平时买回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都可以放里面密封保存，再放到冰箱里面就整整齐齐的，也不怕它串味了，拿去也是一目了然。要是出差旅行，还可以用它装日常用品和贴身衣物，趁现在活动划算，赶紧多囤点。商家卷疯了，我才最开心。你们看看这个密封袋啊，大中小3个码给你配齐了，它才多少钱？质量还特别好，而且是双层密封的，装水它都不会漏。水果、蔬菜、肉类装袋放冰箱也不会串味儿了。上班族想带个小零食放在包里也很方便。旅行收纳个洗漱用品、贴身衣物，密封住也不怕弄脏行李箱了。现在价格真的合适，可以多囤一点，用处太多了。9块9抢100个冰箱专用的密封袋，我这刚一上架哈，后台都已经抢疯了。平时呢9块9都是给咱发30个大号的，今天你拍一单，再给你送40个中号的，再送30个小号的，3个尺寸哈，整整的100个才9块9带走。这回啊，咱怎么用都不心疼了。大号的呢，你可以用来冻点水果、蔬菜，冻个腊肉呀，冻个鱼。中号的、小号的，你可以分装一些肉片呀，冻个豆角呀，冻个茄子，或者冷藏点鲜辣椒，装个五谷杂粮都可以。往冰箱里一放哈，冷藏冷冻都可以的，能够防止食物的水分和营养流失，保持食物的原汁原味。等咱们吃的时候呢，拿出来还是很新鲜。它采用的都是加厚的食品 PE 材质哈，无毒无异味的，是双层密封的哈，密封性呢就特别好，一点都不漏水的。放在冰箱里面呢，干净又整洁，拿取也方便。这个密封袋可是咱们家家必备的哈，趁着活动价格划算，你们也赶紧去拍，赶紧来抢这个密封保鲜袋啊！家人们厂家清理库存，卖完就真的没有了。今天呢9块9毛钱发100个，太便宜了，大中小号都有。平时咱们家冰箱里的东西分类特别的方便使用，你冻个肉冻个菜老方便了，而且密封性特别的好，一点都不带漏水的。
姐妹们，90个密封袋9块9就能买到，这要不是厂家有活动啊，你上哪能找这么好的事儿？你可别嫌它便宜啊，它可是 PE 材质，可以冷冻也能冷藏，而且是双密封条的，装水呀也是滴水不漏，装菜、装肉、装水果，不仅能延长保鲜时间，而且放冰箱还立正好找。出门呢用大号的给孩子带点随身衣服，小号的带点水果零食，都特别好用。关键这个活动每年就一次啊，一定要记得安排上。真是离了个谱！现在还有人用塑料袋装肉类吗？年轻人的厨房都用这种密封保鲜袋了，9块9 3包，到手90条。它这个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要比普通的好很多，而且还很厚实。平时装个果蔬、肉类，放冰箱也不会串味儿，用完洗一洗还能接着用。就这个价格，大中小3个规格都给你配齐了，谁不买我都想送它了。朋友都说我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我一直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。上次分享过，大家都说很好用，这次又要来一波活动。它这个是双层密封，很厚实不漏水，还可以反复使用。平时买来的蔬菜、水果生鲜、肉类都可以放进去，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。出去玩的时候可以放孩子的小衣服，还可以记录存放日期。想让家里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一定要使用这种密封袋。它不仅能保鲜，而且不串味。它非常厚实，双层密封不漏水，还可以反复使用，可以装水果、蔬菜、干果、肉类，可冷藏可冷冻，也可以在上面记录存放日期。我也是去了邻居家才知道这个密封袋，原来我家的肉都是这样冻坏的，解冻后一点肉味都没有。现在我家冰箱干净又整洁，既保鲜又不串味。上次分享过，大家都说很好用。它这个是双层密封，很厚实，不漏水，还可以反复使用。平时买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都可以放进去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还可以记录存放日期。如果你刚好需要，赶紧带一份回去吧。活见鬼了！现在还有人用塑料袋装腊肠、腊肉吗？年轻人的厨房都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了，家里吃不完的香肠、腊肉、腊猪脚都可以这样装起来，放冰箱里1年也不会变味。它这个不仅结实耐用，而且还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更好，滴水不漏。平时买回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也可以用它密封起来，既保鲜还不会串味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脏了洗洗还可以反复使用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里有需要的赶紧提前囤起来吧。家里的猪肉吃不完，教你这样放，放久了都不会坏掉。以前我家的肉直接放冰箱就是这样冻坏的，解冻后一点肉味都没有。现在用这个保鲜袋锁线脱水，肉质不柴，口感还新鲜。懂得合理使用保鲜袋也是冰箱没有异味的秘诀。我用的这款更厚更好用，有它保鲜肉不会坏，蔬菜不会脱水，不会粘掉发黄。现在厂家直销，老铁们家里有需要冷藏东西的，必须要备一套。猪肉不要直接放冰箱，直接放进去你就错了，多加一步。多放1年，猪肉还特别的新鲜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好方法分享给大家，特别实用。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多亏了这个密封保鲜袋，商家今天来大活动啦，还包邮送到家。这个保鲜袋既保鲜还不串味，它这个是双层密封的，很厚实，不会漏水。买回家的新鲜蔬菜、水果、肉类、杂粮啊，都可以放进去，不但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关键还能记录存放时间。用完洗一下，下次还可以接着用。趁着今天活动这么大，左下角小黄车赶紧去抢一单，可以用1年了。难怪城里人的冰箱那么干净整洁，原来他们都在用这个密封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，双层密封不漏水，可以反复使用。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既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以后找东西也可以一目了然了。点击下方链接即可拥有视频同款哦。活见鬼了！现在还有人用塑料袋装腊肠、腊肉吗？年轻人的厨房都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了，家里吃不完的香肠、腊肉、腊猪脚都可以这样装起来，放冰箱里1年也不会变味。它这个不仅结实耐用，而且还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更好，滴水不漏。平时买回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也可以用它密封起来，既保鲜还不会串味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脏了洗洗还可以反复使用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里有需要的赶紧提前囤起来吧。家里的猪肉吃不完，教你这样放，放久了都不会坏掉。以前我家的肉直接放冰箱就是这样冻坏的，解冻后一点肉味都没有。现在用这个保鲜袋锁线脱水，肉质不柴，口感还新鲜。懂得合理使用保鲜袋也是冰箱没有异味的秘诀。我用的这款更厚更好用，有它保鲜肉不会坏，蔬菜不会脱水，不会粘掉发黄。现在厂家直销，老铁们家里有需要冷藏东西的，必须要备一套。猪肉不要直接放冰箱，直接放进去你就错了，多加一步。多放1年，猪肉还特别的新鲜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好方法分享给大家，特别实用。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多亏了这个密封保鲜袋，商家今天来大活动啦，
还包邮送到家。这个保鲜袋既保鲜还不串味，它这个是双层密封的，很厚实，不会漏水。买回家的新鲜蔬菜、水果、肉类、杂粮啊都可以放进去，不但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关键还能记录存放时间。用完洗一下，下次还可以接着用。趁着今天活动这么大，左下角小黄车赶紧去抢一单，可以用1年了。难怪城里人的冰箱那么干净整洁，原来他们都在用这个密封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，双层密封不漏水，可以反复使用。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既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以后找东西也可以一目了然了。点击下方链接即可拥有视频同款哦。活见鬼了！现在还有人用塑料袋装腊肠、腊肉吗？年轻人的厨房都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了，家里吃不完的香肠、腊肉、腊猪脚都可以这样装起来，放冰箱里1年也不会变味。它这个不仅结实耐用，而且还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更好，滴水不漏。平时买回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也可以用它密封起来，既保鲜还不会串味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脏了洗洗还可以反复使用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里有需要的赶紧提前囤起来吧。家里的猪肉吃不完，教你这样放，放久了都不会坏掉。以前我家的肉直接放冰箱就是这样冻坏的，解冻后一点肉味都没有。现在用这个保鲜袋锁线脱水，肉质不柴，口感还新鲜。懂得合理使用保鲜袋也是冰箱没有异味的秘诀。我用的这款更厚更好用，有它保鲜肉不会坏，蔬菜不会脱水，不会粘掉发黄。现在厂家直销，老铁们家里有需要冷藏东西的，必须要备一套。猪肉不要直接放冰箱，直接放进去你就错了，多加一步。多放1年，猪肉还特别的新鲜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好方法分享给大家，特别实用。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多亏了这个密封保鲜袋。商家今天来大活动啦，还包邮送到家。这个保鲜袋既保鲜还不串味，它这个是双层密封的，很厚实，不会漏水。买回家的新鲜蔬菜、水果、肉类、杂粮啊都可以放进去，不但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关键还能记录存放时间。用完洗一下，下次还可以接着用。趁着今天活动这么大，左下角小黄车赶紧去抢一单，可以用1年了。难怪城里人的冰箱那么干净整洁，原来他们都在用这个密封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，双层密封不漏水，可以反复使用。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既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以后找东西也可以一目了然了。点击下方链接即可拥有视频同款哦。活见鬼了！现在还有人用塑料袋装腊肠、腊肉吗？年轻人的厨房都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了，家里吃不完的香肠、腊肉、腊猪脚都可以这样装起来，放冰箱里1年也不会变味。它这个不仅结实耐用，而且还是双层密封拉链的，密封性更好，滴水不漏。平时买回来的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也可以用它密封起来，既保鲜还不会串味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，脏了洗洗还可以反复使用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家里有需要的赶紧提前囤起来吧。家里的猪肉吃不完，教你这样放，放久了都不会坏掉。以前我家的肉直接放冰箱就是这样冻坏的，解冻后一点肉味都没有。现在用这个保鲜袋锁线脱水，肉质不柴，口感还新鲜。懂得合理使用保鲜袋也是冰箱没有异味的秘诀。我用的这款更厚更好用，有它保鲜肉不会坏，蔬菜不会脱水，不会粘掉发黄。现在厂家直销，老铁们家里有需要冷藏东西的，必须要备一套。猪肉不要直接放冰箱，直接放进去你就错了，多加一步。多放1年，猪肉还特别的新鲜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好方法分享给大家，特别实用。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多亏了这个密封保鲜袋。商家今天来大活动啦，还包邮送到家。这个保鲜袋既保鲜还不串味，它这个是双层密封的，很厚实，不会漏水。买回家的新鲜蔬菜、水果、肉类、杂粮啊都可以放进去，不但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关键还能记录存放时间。用完洗一下，下次还可以接着用。趁着今天活动这么大，左下角小黄车赶紧去抢一单，可以用1年了。难怪城里人的冰箱那么干净整洁，原来他们都在用这个密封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，双层密封不漏水，可以反复使用。蔬菜、水果、生鲜肉类既可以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以后找东西也可以一目了然了。点击下方链接